下第二个短片。25岁之前，我有过很多次恋爱经历，认真过，失败过，玩过，但正是因为有这些经历，我才明白我究竟想要的是什么。自从见到你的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是你没错了。你的声音很特别，有人讨厌，有人喜欢。你的笑容很甜美，有人欣喜，有人沉沦。我希望你对我除了感情上的依赖，生活中的依赖，事业上还有依赖。如果你想自己做点什么，那更好。咱自己家的生意，你想做哪片市场就做哪片市场。你可以粘人，可以撒娇，可以赖劲，没关系，这些我都喜欢。两个人在一起不撒娇，哪还有点青春的样啊。做大哥的女人不挑工作，不挑能力，不挑收入，但是你要么成熟稳重大方，要么温柔可爱善良。做大哥的女人只吃甜的不吃苦，做大哥的女人只吃甜的不吃苦，做大哥的女人只吃甜的不吃苦。这个短片挺折磨人的，第一瞬间看着16号了，叭叭叭叭灯全灭了，给我们吓啊！16号菲儿给我们都吓着了，我们都蒙圈了。我寻思啊，是我吗？完我一瞅瞅，不对呀，这么多人，别自作多情，快灭了吧！反正说了16、13招，我看能上的姑娘全上，大影子还有你呢，大影子。我看见了，但我感觉那就是个意外，估计就是镜头倒那嘎达没给我划去吧，有可能。那咋还能是意外呢？有可能啊。有可能吗？他们不都说我那嘎达位置就是那个灭我才能得永生。哎呀，太不容易了哈、啊！那究竟这个姑娘会是谁呀、啊？大家有没有分析分析呀、啊？啊，14号大脸，我感觉是7号啊。为啥呢？啊、什么啊？你没事，你撒撒娇没事，怎么样怎么样的？我感觉威儿平时不愿意撒娇，就说话声音甜，然后愿意跳舞。就7号怎么样是就，哎呀，小哥哥买包包，他愿意撒娇。6号李大牙，你觉得谁呀、啊？应该是7号，短片里就放他买包包那个贱嗖那样。看来今天就是奔着7号素素来的是吗？对。我原来看这个节目呢，其实就是因为我的客户都喜欢看这个节目，我为了跟他们有共同的话题可以聊，可以拉近距离，然后可以多卖我的产品。但是自从古春柳上这个节目以来以后，我关注他很长时间。他第一期的时候就给我心里边很不一样的感觉，因为他的那个爱情宣言是素素温柔又可爱，孝顺的男孩是我的菜。我觉得人生中第一件善良的事儿就是孝顺自己的父母，那他做的第一件的善良的事儿和我做的第一件很吻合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完美的匹配，没有问题。哦，爱情宣言都能背得下来，他发言的次数并不是特别多的。是，所以我就把每一个他说话的片段都剪辑了，放在我车里边，每天都在反复的看，每天在乡下送货的时候都在反复的看。天哪、你看看那么多姑娘都说啊素素撒娇，然后一撒娇大脸说都哎呀妈浑身都起鸡皮疙瘩麻爱人，你看看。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其实缘分感觉都很重要，恰好在那个时间点我看到了你的这期节目，恰好我快进到那个时候正好看到你说话，恰好你现在温柔可爱善良，恰好我现在正需要。好，恰好你今天来了，恰好他还没走。来，掌声有请7号素素，有请。素素什么感觉？挺惊讶的，也挺紧张的。其实吧，我为啥报这个全程热恋呢？就是挺没有信心的，就是我就觉得我这个类型吧，就找不着对象。然后我就想，那我要嫁不出去咋整啊？行，我试试吧。不会的。
温柔的女孩最好命。哎呦，温柔的女孩最好命啊！这就是一直对于素素的这种印象。所以就是相当于今天来就是奔她来的，是吗？对。我其实这两天假期睡的时间可能也不过七八个小时，每天晚上都很焦虑，都很睡不着。为什么焦虑？其实就是因为你在我的心里边不停地在动，所以我睡不着。哇，燕子姐，我有给她准备礼物。准备礼物了，好好好，来啊，回求一下。好的，今天是有备而来的啊。一定是她关注你很久了，而且了解得很透彻呀。刚才我觉得那个细节特别打动人，她把你所有在节目当中的片段都剪下来，然后放在车里面，每天循环反复的听啊。太用心了。对呀，对呀。往脑顶上就算最高的了，这个马道应该是最高的了。对，就老王脑袋顶上那就是最高的地方了。古春柳，等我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跟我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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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回家吧，我会一辈子对你好的，我会把我所有能给你的我都愿意给你，我愿意为你做很多很多的事，只要你愿意，这些都不是问题，跟我走吧。看了刚才这一幕什么感觉，跟我们说说。就是哎呀，挺感动的吧，就长这么大也没人跟我表白过呀，就我都觉得这二十几年白活了。这二十几年你所有得到的得不到的，接下来我们在一起的每一年我都给你补上。好，我觉得今天小伙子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就是用心，非常非常的用心，还用心呢。我觉得小伙子简直非常非常的大胆。你说我们电视台三令五申，这种马道不是专门的工作人员是不许上去的，你在那上面的感觉好吗？我也有点害怕其实。但是为了你我拼了。可以把你手里边的盒子打开。哇，来，上面我送你的一个礼物，里面有一个梳子，有一个镜子，我就是想送你一件每天和你接触最近的礼物，每天早上你起来的时候看见可能就会想到我。上面有两个，有我们两个的图像，一面是你的图像，上面写的好在今日，贵在长久，艾特曲恒。另一面是我的头像，上面写着心若有爱，爱就有永生，艾特古春柳，只属于你自己的，跟我走吧。不想要问问你敢不敢，像你说过那样你爱我，想要问问你敢不敢像我这样为爱痴狂，想要问。感觉怎么样？这礼物可太神秘了。我觉得这送上的一份又一份的礼物啊，啊，还有这个疯狂的举动，现在什么感觉？
你先下来，你下来再说。来，哎呀，你也够疯狂的了。也当然了，也够惊喜，够浪漫，大家觉得是不是？其实啊，很用心。其实正常，如果说在我这个年龄，可能不会去愿意做这样疯狂的事儿。但是我觉得认识他那一刻，我觉得我想好了，这是我这辈子最后一次做的疯狂也惊心动魄的事，只愿意为了他。哦。啊，春柳，惊喜也给了，疯狂也给了。啊，浪漫也给了，所有的心意都给你表达了，你现在心里想的，就是说实话，就是挺感动的，然后也挺谢谢他的用心什么的，就是真的就是特别特别打动我，但是真的就是感动真不是喜欢，就不能为了一时的感动然后勉强自己，然后坏别人。